Hello, friends. 我们今天和大家织一件非常有特色的女士的披肩。你看，它表现力极强啊！而且你看，披肩还是有出手的，在下边，手可以从这两边这样出来。织法呢，其实并不复杂啊，只是我们把所有的设计的小灵感运用到这件衣服当中了啊，让大家在看到这款衣服的同时，一边向下织，一边赞叹，真的编织真的是可设计的地方非常非常多，方寸之间满是创意。好，我们现在呢就来介绍它的编织方法。这款作品出自于我在中国已经出版的这一部编织图书的哪一页呢？这一页穿着效果非常的俏皮可爱啊，年轻女孩穿确实是与众不同。这是她后背的样子，这是正面。好，我们现在呢就来介绍它的具体的编织方法。首先说它的材质啊，采用的是纯羊毛的粗线。之前啊，给大家介绍过，是这种啊四股合成的纯羊毛的粗线，每次都给大家展示，你看都已经乱乱的了。真的是六号针啊，线和针之间的关系是这样的，我们给它拉紧和放松是这样的关系啊。大家在毛线店选购的时候啊，通过这个对比自己来参考一下。好了，六号针是所有的织针里边啊相对来讲比较粗的，你用试针板在里边看啊，最粗的那个就是它。好，现在呢我们来介绍它的编织方法啊。实际上你看到的这个底边啊并不是从这儿织的，而是什么呢？没有它这个边啊，先织的部分是整体的花纹这一块，看到了吗？啊，我们从下摆这儿起了针之后，一共225针，看，然后我们按着这个花纹啊向上往返织，整个大片织的这个花纹。花纹的织法给同学们看一眼，大家直接截图就好了啊，叫半菱形加星星球球针。好了，边上这有一个锁链球球针啊，大家直接给它截下来就好了。好的，那这一个麻花啊，麻花第六号拧。好了，我们将225针左右啊，这个门襟的地方各安排了多少呢？6针的刚才那个你截图那个锁链球球针啊，这边6针，这边6针，明白了吧？中间的213针才是织刚刚的这个花纹呢啊！你刚才截的图刚好是一个单元花。但是同学们一定要注意啊，你在织的过程当中，为什么我们不多设计和少设计，要有零有整呢？用我们北京话说，那是因为为了让两侧的花纹完全对称，你看它是对称的，明白了吗？啊，你不能说啊，一个单元花完整的是啊15针，那么好了，我就是15的一个倍数就行了，才不行啊。因为单元花它涵盖主花和配花，主花呢就是中间的微型，配花是谁呀？哎，这个啊。这个什么啊，反针。所以你的花纹要设计成是一个单元花的一个倍数，我们织的过程当中最好是一个双数啊，6倍、8倍、12倍、10倍等等啊，甚至有时候必须要是一个4的倍数，这就根据你织的衣服的特质来确定啊。然后是这个倍数的同时再加上一个单元花里主花的针数，明白了吗？才会得成我们的这个数字。所以你看，只要上来织的时候，每次跟工人都要强调，这个是这样设计的啊，这块位置一定要先织这个花纹。然后你只要把这两个强调了，后边它自然到时候回来，它就剩这么多针，只够织这个花纹的。所以整体你看，它是一个完整的，明白了吗？左右的各6针的锁链针。实际上是它的门襟，我没有必要在事后又挑织了啊，省了那个环节，因为砍的没有旋的圆啊，这也是我们的一个北京的土话，意思是你经过了后期的雕琢，总不如天生的那么的完美，所以我们直接上来就织了这个6针的锁链球球针，就是它的门襟啊，非常整齐，省着你挑出这儿乱七八糟的，对不对？好了，
我们将这252针啊，225针一直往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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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向上直织，织多高呢？总的长度一共织了35厘米，看到了吧？从我们起针的这儿算起啊，一直到这儿一共35厘米。有同学说了啊，中间没有经过减针吗？啊，为什么整体看上去，为什么这儿有一个向里收紧的效果？因为这运用了统一减针啊，统一减针又很好操作，对不对啊？凡是会织毛衣的人都会用这一招啊。我们将所有的针数啊，你原来还是225针的，统一给它减至104针，就相当于什么？所有针都是两针一起减，两针一起减。有同学说了，哇，我这是不是两针一起减？你这针数还是多，208针我能做到。那但是你现在多这么多怎么办？没关系啊，还有下一行啊，明白了吗？啊，下一行在织的时候，没减完的那些针数，在你的总针数范围内再均匀的找几个点，再给它减去，这不就行了吗？哎，用这种方式，我们将所有针数给它控制在了104针，然后我们织什么呢？就刚刚给你们截图的那个花纹啊，就是6针麻花格，2反针，第6行拧。同学们知道了对不对？小细节我要透露给大家啊。为什么要104针呢？因为边沿这儿看，我们一定要安排成这样的一个花纹。麻花在旁边，明白了吗？我给大家讲一下啊，这104针的由来。算好这个，将来你们在织自己的衣服的时候啊，在计算的时候，也能够迅速的啊，掌握这个编织的针数的这些诀窍啊。首先，我们来说它的总的针数一共多少？104。然后它的每一个单元花是多少针呢？它是8针。但我刚刚讲过，8针里面的6针是麻花主花，这2针呢是它的配花纹啊，就是它的反针的部分。好，按照这个来的话啊，我们这一圈下来，我说过了，一定是一个主要的花纹，单元花纹的一个成倍数，然后最后再加几啊？加一个6，明白这意思了吧？也就是现在啊，我们的主花纹。我给他看一下啊，如果是10个花纹的话，数一下我们所有花纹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，好了，13个花纹，一组是8个，3、8、24、104。同学们看啊，这104和这104其实并不是一回事儿，你知道怎么回事吗？实际上我们给它安排的花纹一共是按照刚刚把这个减去啊，把这个边上这个6个给它减去，实际上它是怎样安排的呢？大家都没有理解这个意思啊。实际上它是刚刚我们的13个花纹是12个花纹，明白了吗？是12个麻花，然后呢看啊，12个花纹完成之后，然后最后呢再加了一个，你看我们要12个花纹的话，12乘以8，2、8、16，96针哈。好了，这96针，然后加了一个6针，是一个麻花的一个针数，对不对？然后这才等于多少啊？才等于102。那同学就问老师，那2针是怎么回事？你这算的不对呀，你这多了呀，那2针怎么回事？啊，如果同学们立刻能够告诉我这2针是用于哪儿，那是一定从开始到现在看了我们所有教程的人。实际上这2针，同学们看啊，大家近距离看，这个麻花边沿的麻花有什么特点？我给大家把这位置掰出来啊，你自己看。如果边沿我们直接织麻花的话啊，边沿这块拧的针大家是了解的，对不对？往里卷着的。但是我们在麻花的边上安排了一针正针，这针正针不跟着一块拧针，自己一直在往上织。只有这样织的过程当中，它会自己卷进去，使得你的6针麻花能够完整。假设你不做这个一针的这个边沿这一针的安排，直接就上来就6针麻花，那么这个麻花织完以后会比这个要小，
要瘦要窄，为什么？因为它的边针会卷进去。但是现在你看啊，它们两个一样宽，没有丝毫差别，包括另外这一侧。现在你知道那两针去哪儿了吧？哈哈，好，这就是编织的魅力啊。如果不注意它这个特点，那么织完以后它总会给你点颜色看看。但是现在好了，我们了解了所有花纹的特点。哎，你不是卷针吗？你不会卷进去一针让我这个位置缺一块吗？没关系啊，我事先就想到你这个特点，直接在计算针数的时候我在这儿给它增加了那一针，两边都增加了，本来应该102的，对不对？但是我增加了两针104，边针这一针，这边这一针。好了，整个问题解决了，非常完美的一个领子，哈哈，大家知道了对不对？可以把这个方式啊运用在将来你们自己设计自己的衣服的时候啊，加进来，这样你就会得到一个非常完美的边沿部分。好，这个104针我们向上要织多高呢？15厘米啊，折完这15厘米之后收平边啊，就会得到一个非常蜿蜒的这一效果啊。这位女士啊，这收的边有点太松了啊，因为它是一个开衫，所以啊不用收的特别的松啊，这简直有点松的太离谱了啊。松收平边就好，而且你看进针的角度其实也有很有讲究啊。如果你从另外一个方向进针，就不是这样这个炸裂的效果，这一个边沿的这一针，明白了吗？啊，到时候有空我会把这所有小技巧给大家录一个合集的视频教程啊，让大家在里边能够清晰的了解这些东西啊。好，收完了边了，大家都知道下边还散着呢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往下看啊，看你现在下边呢是这样的一个效果，但是我们要给它完成边沿的部分呀。同学们看啊，我们将它的这个位置给它这样对好，对好之后从边上往这边数，哎，这一部分啊13厘米，实际上啊12.5厘米，因为我们是双层这样对切的，所以你直接拿尺子往这边一量，看从边沿啊往这头一量，量出多少？量出12.5厘米，到这儿看到了吗？到这儿，那么你单向是25厘米啊，单向是12.5厘米，因为它是双层的嘛，所以两层一起，你看还有这边呢啊，一共25厘米啊，也就是你现在是这样的喏，看两层啊，这样25厘米。好，这位置不能碰，干嘛呢？这是作为出手用的，这边也如是啊，两边都是这样的啊。然后剩下的位置没关系了，可以碰了。我们要在剩下的所有的位置给它挑针，看从这儿挑针，你看我手能从这儿伸进来哈，从这位置挑针，门襟的位置不用挑啊，包括后边的这位置啊，后腰的位置挑针。好，由于我们是用着刚刚的这种啊绕线起针法的形式，所以挑针会非常容易啊。我们一共给它挑出多少针呢？在这个位置啊，我们要一共给它挑出104针啊，两个都是104。看这位置也是挑出，一共啊104针，我们给它织什么呢？星星针，织多高呢？5厘米。我们的编织方向是从这边往下走的啊，织完5厘米之后收针，看好了，就形成了这件非常有特点的、非常俏皮可爱的小女装。再一次给大家看一眼它的穿着效果，穿上以后你就是这样的。好了，现在大家知道了对不对？而且通过刚刚的教程，大家也了解了一点儿关于设计、关于毛衣的针数计算以及各个花纹特点等等相关的这些小知识。如果觉得整个教程对你有一点点帮助，请帮忙点赞。这是会教你织毛衣的一个频道，非常希望大家能够关注，感谢各位。